扶老弟，一招书坏凭困气，五爷照起妙让气。无父无君无法纪，为非作歹有天必，秀得大圣皆佛力，邪风一死也惊奇。哪知不测其祸岂担心，那黄毛孽畜再回击，凶犯不死好得意，不幸横死却成谜。小施主来此的目的，老衲多少猜到几许。心急吃不着热面皮，暂且助你一臂之力。小心上路，再落得一身窟窿，可没人救。死活！
正好。我有一丹方被水里的小蛙吞了，你莫忙走，帮帮小神。哎呀，亏不了你。甚好甚好。天天罚道，道法自然。招！这等凡品，赏你便是。往后你便可去土地庙自行炼制。小神还要寻丹炉，先走一步。守住大门，每间屋子都不能放过，抓住叛逃者有赏。这些个苦楚，做爹的怎会不知？可大王一日不出谷底，你我就得再熬一日，熬住了才有活命。前些天，小子们又去探了道场，气味比往前更臭，那满地的骨头渣子，不像人，不像牛羊。血根咱们一般大小，这天杀的猫团，日后大王知道了定饶不了他。小生小生，你这瓜皮，复兴大事还得从长计议，真是可怜你那兄弟。什么味道？居然是只两脚羊，这鬼地方也有鲜肉送上门。
好规矩天理，哪个说了才算，哪个放任不管。你瞧那鼠辈到家人亲，可怎么就落了个子王赴汤死不寒。世人都爱拼厉害，偏偏破门敲不开。身逢奇数比日月，三位妙法张三海。要想解那黄毛鼠精，必须要得心不口令。一个不够凑一双，那孙乱父母不死也得杀。